Immersive TQ experience how to use the 210 lathe to billiard cue repair skill. Video a bit long, please forgive me. 是咱们这个赛道表啊，现在一个城市有很多的台球厅啊，起码有几百个啊。而且这个球杆的皮构啊，而且啊，咱们这个视频是根据啊咱们这个上海啊，是专门对咱们上海先进的台球训练营给的。买咱们教程啊，买咱们这个买设备送教程啊，买设备送教程啊。欢迎大家来这边，没有左上角关注加号这一点啊，点击走。咱们这边是做台球训练基本啊，然后面前这款就是上海同城的一款上海同城的一个主题分解。这款啊，我面前主播用的这款就是1米的一款定制款，1米的定制款，看一下。欢迎来这边啊！如果你要专业修杆的话，就可以看一下主播这个的修机